從戰後街裏眾多飢餓眼睛，家中滿淚涕，只有失學進步就停。憑天主的手告，香港再沒戰亂，慈善駐我眾教區創始之景。連隧道基建每天風景改變，籌劃電聖堂，眾多會團奉獻響應。主愛現城市內，弱勢得到愛護，學子有信仰覓尋道理生命。光陰逝，環境變異不斷，幸而蒙香港教區，永存福音記取。唯有善僕人，用愛彰顯天國，願艱苦這心裏，再現情郎沒於懷裡。自80餘息努力不懈，暫田園永沒疲累，貧弱病困心永隨，和信眾同行共議千言萬句，傳遞信仰關顧共對。一片廢墟中望向海，怎想到地鐵在瞬間自對岸驟來。常缺電欠食糧，污水裏在細碎，誰又確切信這些惡境不再？